看在上帝的份上，我们要去做谁的屁股？看在上，这是一个冒险的好日子。哦，我英俊的胡子啊，该上点椰子油了。我可怜的衣服是该买新的了。
你居然敢瞧不起我。居然敢瞧不起我！看招！你这小流氓！居然敢瞧不起我！你居然敢瞧不起我！居然敢瞧不起我！居然敢瞧不起我！可恶，这一定是老天爷在捉弄我。
天哪，这是工伤。